痴呆了啦，但是至少我的头发还保留着了哈。OK。OK， 谢谢沙劳越，我看到很多沙劳越的朋友啊。哎，谢谢槟城的啊。OK。啊，最近年轻人拍照片都要这样的。啊，不然就这样啊。啊，还有这样的，还有这样的。啊，有女孩子。是不是？是不是？哎，不要拍嘞，等一下你们，我知道你们很坏的。今天马上等一下 Facebook 就看到我的照片了。对不对？好，大家好不好？开不开心？开心哈！啊，昨天我来的时候，我其实也蛮替那些跟我差不多同年龄的，啊，我们的事业伙伴担心的。为什么呢？因为我像我们这种年纪的啦，已经过了那歪时代的，对不对？你看，只保留头发罢了。哦，这个什么，这个叫什么？皱纹哦，皱纹是留不住了，对不对？啊，全部跑出来。所以我很担心那些差不多跟我年纪一样的，在这个环境底下会有怎样的怎样的感受？会有怎样的感受啊？啊，帅呀、啊！我问的是那些跟我差不多年纪的啦。OK， 大家觉得怎么样？好不好？好。啊，我相信从昨天啊上课到今天，上了几堂课了？一二三四五六，今天应该是第六堂了。对不对？下午过了我这一场啊，还有一场更刺激的啊要到了，所以大家还穿这样的衣服，是不是？好，其实两天一夜过去了，我相信大家在整个过程里面有看到甚至有体会到的也不少了，对不对？啊，那么呢来到这堂课呢，其实跟大家讨论啊，跟大家讨论一个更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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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时常阻碍着我们的，包括了今天早上我有时候跟很多的领袖一起在分享 OK， 其实很多人都觉得爱康很好，是不是？很多人都来过我们的激励大会，是不是？甚至去过去年的六一二，对不对？知道什么是六一二吗？不是308，你知道吗？啊，去年六月全国的表扬大会，对不对？周末还没做起来，对不对？周末有些还没有开始做，是不是？啊，有些甚至看了一年都还在看，对啊 ，Miss Great 在那边一直点头。啊，为什么呢？为什么呢？为什么等了一年还在等？等了这么久还在等，有没有？所以呢，我们用45分钟时间来探讨一下，好不好？我在13年前的时候，啊，我遇到了我人生的一对贵人，啊，他。很果断的打了一个电话给我，因为呢，我跟他已经有3年没有见过面了。他是我大学的学姐啊，以前不像现在，现在有 Facebook 啦，有 Twitter 啦，有很多大家可以互相联络，有没有？在我毕业的那一年，才刚刚流行啊手提电话，所以我们都买不起的。那么那时候我们是靠这样联络，没有联络，所以呢，我很佩服我这位学姐，因为。他打了一通电话到我的工厂去找我，请问大家在这里有找过 prospect 的？有谁曾经打电话到工厂去找 prospect 的？请举手一下。有哈，那你要快要找到 MCCM 了，还没有打的，所以你还没有找到 MCCM。我作为学姐，真的是98年的时候，9月，我还记得8月多9月吧。打了一通电话到我的工厂的 production line 去找我，你知道，知道在 production line 就找不到，我们要北京的哦 ，pitch 我来 pitch 到，我听了电话，吓死我，3年没有见面，突然可以打到我的工厂里去，好，他跟我讲，啊，我另外一个学姐，另外一个学姐陈玉燕，来到了新山，得空吗？我们一起喝咖啡。有没有试过？你有没有试过这样做？有啊，有试过这样做哈，有啊，还没有试过的，所以还没有遇到 MCCM。好，我就在那个时候懵懵懂懂，以为两位学姐太好心了，请我喝咖啡，不是在妈妈档哦，因为我去新山的大洲酒店，就是 Grand Continental Hotel， 极开心哦。
啊，大学毕业从来没有人约我去酒店喝咖啡，以为当天晚上应该可以喝到咖啡了，去到那边喝白开水。却因为那个晚上啊，我认识了，重新认识回我的两位学姐，也在那个晚上认识的爱康，一个机缘啊，一个机缘让我认识了爱康。我相信今天为什么我讲这一番话，今天我相信在座这里我们也有一些朋友，甚至你来我们 TBLC 的时候你都不知道是什么节目，对不对？你可能只是大概听说爱康有一个节目不错的啦，哦，有时候你的朋友跟你提到还要告诉你，哦，这个没有讲爱康的，这是讲人生的，有没有？跟你讲一些 motivation 好，你真的是点头啊，哦，真的是这样约人来哦，对不对？所以有时候你没有准备，当你来到的时候，坦白讲，既然来了，你接受、尝试去听好不好？我那时候我到了现场，我还记得我是带我的两个同学，我那两个同学他也不知道什么事情，因为是我跟他讲，我们有两个学姐约我喝咖啡，你要不要一起去 ？OK， 两个就很开心啊，就跟着我，一个男的，一个女的，啊，就跟我一起去哦。去到现场，一到的时候吓死我们了，原来喝咖啡几十个在那边，啊，知道不对劲了咯，对不对？好，既来之则安之。不过呢，我的三个人三个不同的反应 ，OK， 三个人三个不同的反应，啊，我的其中一个同学，他的脸黑到今天，啊，真的，哦，他的脸黑到今天哦，所以呢，这13年来我都不敢再去找他，啊，我都不敢再找他。哎，我们每次讲有我们会遇到三种人吗？第一种是拒绝我们的人，对不对？啊，第二个呢？OK， 他是敷衍我们的人，有进过会员，哎，谢谢，谢谢哈，哦。每一次的时候，我们都会有很什么啊？哦，很温柔啊，哦，的男士哎哈，哦。好，然后呢，我第二位同学呢，他就敷衍啊，哦，进过会员，吃过排毒一盒六包的，啊，哦，好像我买过一两罐蓝藻了，我也忘记了。会员也差不多断了12、13年了啦，因为我没有再去找他 renew， 啊，没有再去叫他卖产品，啊，但是呢，三个里面我选择另外一条路 ，OK， 我选择另外一条路，我选择去认识爱康，我选择去 ，OK， 接受爱康，尝试去听。从那天开始，我有去开会喽，哦，我的上线啊，上线医院那时候在哪里？在吉隆坡啊，医院在吉隆坡。所以呢，基本上我们大概是两个星期见一次面，啊，两个星期见一次面，啊，所以那时候呢，我还懵懵懂懂的时候，没关系，尝试去听，尝试去接受 ，OK， 大概陆陆续续去了开会，两个月吧，两个月我才开始爱康这门事业，哦，所以呢，这13年来，真的，当年的一个偶遇啊，偶然的机遇，改变了我一生的，啊，命运，啊，所以在这里借大家掌声来感谢。我在人生里面的两位贵人，如果不是他们摇了一通电话给我，我相信今天我没有这个机会站在这个舞台上。掌声感谢我的上线伟煌和秋萍夫妇，还有我的上线玉燕，还有景祥夫妇，掌声感谢他们。所以当我赴台的时候，我还记得那时候我做爱康是特别刺激的啊，跟志安差不多一样。志安他说他曾经跟我讲过，他一个月他的汽车是跑5000公里的，因为他是每个月 service 一次的，啊，哦，我们那时候我跟他就差不多同个时间，啊，就是同个年龄做爱康，我们一毕业不久就做爱康，他呢比我更早，还没有毕业就开始做爱康，你看，所以我们的朋友一毕业过后，全部都哪里，东南西北都有，所以我们以前是睡 highway 的，现在你敢睡 highway 吗？啊，不是不敢，啊，是你不要，哦，哎，我们以前睡过海威，啊，哦，以前睡过海威，好，所以那时候我回到北马的时候，真的我很感谢，我那时候从 JB 啊，哦，上吉隆坡到怡保到北马到槟城到拉萨，都有我的同学嘛，所以做爱康这个行业真的很爽，为什么呢？老大每次讲的，边吃边做，有没有？所以我们是从南做到北，从北吃到南，哦，所以我在北马的时候我真的很感谢，
啊，国才大哥，在那个时候，我记得我回去的时候，他们全部当我是小弟弟，那时候真的很小了哈。OK， 好，所以呢，在这里借大掌声来感谢我的上上线，在北马一直照顾我啊的国才大哥还有大嫂，掌声感谢他们。更不忘感激的，在爱康这个事业里面不断的给我机会的两位上上线们，不断的提醒我 ，OK， 包括这一次的 TVLC 啊，他们都一直，我也感谢在座的每位 SAB 把这机会让给我，好、啊、来在这里跟大家分享我的经验，在这里掌声感谢我们的 SAB 白王冠、陈冠明以及姚世奇夫妇，还有我们最敬爱的老大以及美生姐。好。回到刚才我一上台跟大家讲的那个问题 ，OK， 很多人在这里认识爱康不止一个月，对不对？不止一年，甚至不止两年，哦，包括可能去年的云能赛也去过，也包括2008年的我的云能赛你也去过，对不对？为什么还没有上 CCN？ 啊，还是有些人他还讲，我还刚刚要进入28线的 manager， 啊。我们一直在什么？一直在等，对不对？很多人都一直在等，等什么呢？等什么 ？OK， 有人说等我学完先，啊，等我学会先。爱康的系统哦，太多课题了，我一堂一堂学，都是老大的 F-info 太厉害，拍了1000多张的 VCD， 等我一张一张慢慢看完我才做。有没有人这样讲过？有，那啊阿林讲过，有人跟他讲过，有没有人讲过？如果我朋友参加，我就会做咯。我之所以在今天在爱康还没有成绩，就是因为我的那个朋友没有参加。OK， 13年前，如果我用这一句话，我看今天我不会站在这里，因为我的那两个朋友到今天都没有参加。哎，我那两个好同学到今天还没参加，对不对？是不是？哦，有人在讲什么？哎呀，我没有见证，等我吃好了，或者我的顾客吃好了，我才开始去分享。OK， 等我蓝藻慢慢一粒一粒吃到有见证，我才开始做，有没有？等我的 Dr. Diet 吃到我有瘦了，我才出去分享 Dr. Diet， 有没有？等我的 EB 用了，我的脸比较美了，才出去做。哎，不过很奇怪，用了2年，他的脸都还不美，因为他没有行动嘛。其实很美了，他没有行动。再来，也有人讲，最多人用的一套借口。因为我的下线都不要做，有没有讲过这句话？这么现场突然非常的静聊，是不是因为你感觉你有讲过你这句话呢？哎，就是因为我的下线还没有开始做。我告诉你啊，如果我的下线做，我一定发 ISM 的。我今天还没有上 ISM， 就是因为那两个还没有上经理 啊，对不对？责任都是往谁推？往别人的呀，从来没有考虑过自己，也没有想过自己到底有做了多少。你看，来再来，还有什么？还有在想过什么？等我什么？啊？等什么？等我成功先。对，有人跟我们讲的，等你做到先呢，你做到我一定跟你的。13年前讲过那句话的人都没有跟我。我也有朋友跟我讲，你做到了，我一定跟你的。所以这句话你千万不要相信，对不对？刚才我讲过那些话，你全部不要相信。为什么？因为哦，后来全部没有人跟来，真的没有人跟过我。讲过那些话的人没有跟来，等我做到了跟来，我奇怪，先看回去后先，没有人跟我的。哦，好，有些人讲等我解决债务，现在不是不要做，我现在很烦呐、啊。哎，屋子要供，车子要供，对不对？哦，还有很多的 credit card， 哦，卡债要供。所以我很烦你，不是我不要做、哦、我现在很烦。有没有人讲过这句话？其实就是因为烦跟要做，对不对？如果你不烦根本都不用做爱康了，对不对？如果现在的年轻人你不烦都不用做爱康了啦，就是因为烦，就是因为有一些人有太多的债务要解决，你更要快马上行动，有没有？有些人讲等我大学毕业先，我现在还读书，还不用急。我们在爱康也有很多人在大学时期的时候已经开始做爱康，做到有成绩的有没有？刚才志安有没有讲了这么多人，包括我们的还有谁？志伟啊，志伟毕业过后，我记得是志伟还没毕业之前，对对对，崇文、崇武有没有？我真的是看住他们
踏 model， 踏 model 驾 model 到驾车到在爱岗成功 ，OK， 当年应该是2000年的时候，哦，我还在新山发展的时候，哦，我们现在一开会 ，model 比车多，真的，我们一开会说 model 比车多 ，OK， 每一个星期他们的 model 车队至少要驾45分钟的车程，哦，走那条路不是普通 highway 哦。那条叫巴塞古纳海卫，知道什么是巴塞古纳海卫吗 ？OK， 通向那个工业区，通向港口有没有 ？Lorry 特别多，他们都是这样去开会的。OK， 今天他们证明到了，不一定要等到大学毕业，对不对？有人讲等我老婆生了。哦，对对对对对哦，等我老婆生了，我就会开始做。不是我不要做，就是我现在我老婆大肚子，你做爱光关你老婆什么事？你老婆大肚子你做啦，对不对啊 ？OK， 有些人不是我不要做，我的另外一半每次阻碍我，我要做他就拉我出去 shopping， 啊，我要做他就跟我讲要去买啊东西，啊，我要做了他跟我讲要陪他吃饭，有没有？所以等我跟他离婚过后，我才开始做爱看。有没有？这个应该是没有啦。啊，很多人讲，等我孩子考完试，我跟你讲，现在我孩子在考试 ，OK， 哦，我坦白跟他讲，啊，有时候我会开玩笑了啊，跟他说，哇，那这样的话，我的孩子给你教咯，你教到这样好，对不对啊？坦白讲，真的，很多人都在为自己找什么？找借口找理由，有没有？找借口找理由，为什么？等一下我们再探讨。还有什么情况会发生啊？还有什么情况会发生？等我过了年过后我来做，现在还在过，你知道吗？今年年几？年19哈，sorry， 因为我不知道，因为我根本都没有年哈，因为每天都在过年呢。OK， 再看可以每天过年的啊。OK。我今年我还没有年初七，我都出国做工了哦，因为我出国过年了。哎，很多人讲等我过了年，我还记得有一次我在发展 Johor， OK， 我 Johor 的下线跟我讲，要过了游神才可以做爱看，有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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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Johor 的真的点头哦，啊，可以可以可以，够了够了， Johor 的要过了。大家知道吗？然后古庙有游神的吗？19嘛，今天嘛，是吧？21哈，明天开始啊，所以然后的还不可以做，他讲，做爱康对神明不敬，不可以。啊，再来，有人讲什么？啊，有多跟我才做，我现在没有做，不是我不要做，这个月跟你讲，我保留实力，存子弹，等多跟来的时候一次过扁他。有没有这样的？这个是做生意还是做买卖啊 ？OK， 有些人讲，哎，不是我不要做了，蒙古利亚去挤牛奶咩？北京 AA 都飞得到了，对不对？有没有？有没有？那我们今天我不谈这个东西，我们在想为什么人会有这么多借口？大家都知道这个是借口来的，对不对？这些都是我们找出来的理由，对不对？好，想一下，谢谢。想一下，为什么人有这么多的借口？问回你自己，有没有给过借口？有没有给过理由？有没有有时候没有去开会？因为上线没有在。有没有？为什么会有理由？想一想，为什么？为什么 ？OK。为什么？什么？怕改变？为什么你怕改变？改变不是更好吗？你在外面的时候看到这么多跑车，这些人是因为改变才有跑车，对不对？改变是不是更好？为什么没有改变？怎么会满足现？满足现状你都不去？有没有去外面拍照片？这样你就是不满足现状哦。你满足现状没有去拍照片了的嘛？对不对？好。为什么我们人总是找这么多的理由？对了，我们怕恐惧，
我们恐惧什么？对，被拒绝。为什么恐惧被拒绝？请问被拒绝会不会死掉的？你不要做爱看我死了，我明天就死掉了，有没有这样的？没有啊，被拒绝不会死的吗？对不对？人家不要买产品，我们会死掉？不会的哦。但我们到底怕什么？我们面子问题，对 MC 先讲的话一定对。为什么？经过了刚才我问了很多人，我告诉你 MC 先，你一定要去问他们，他们给的答案很伤的。我们每个人都恐惧，当我们恐惧的时候，我们就找很多理由来挡住，尽量找到最多的理由解释为什么我不做爱康。不是我不做，因为你不敢告诉你怕吗？你讲了，我等我老婆生孩子啦，等我得空先啦，等我忙完先啦。我最怕我的下线讲一句话的，我现在公司特别忙，我换了工作我来做。有没有听过这句话？换了工作有没有做？换了工作他有另外一个理由来了，我刚刚换工作应该要表现给我的上司看一下，给老板看一下，等我表现完过后我再来做，有没有？好，表现完过后有没有做？没有做。为什么？他找另外一个理由了，因为表现完过后老板特别看重我，我现在特别忙，等我换了另外一份工作再来做，是不是？我们都一直在不断的找理由，找理由，找理由，找理由来挡住堵住，让自己不做爱康。因为我们内心我们有所恐惧，对不对？我们有在怕，怕什么？怕人家拒绝我们，怕人家跟我们讲不要，怕有一天你打电话给朋友，朋友不接电话，对不对？怕哦，没有面子见人 ，OK？ 怕以前人家讲哇，你是堂堂的大学生，现在人家讲你是爱康的直销商，对不对？我们为什么会怕这些呢？是谁告诉你的？请问，在我们怕之前，我们有没有经历过？99%人都没有经历过，对不对？在我们怕之前，我们没有经历过，99%的人都没有经历过这个过程。OK， 那是因为有人告诉我们，对不对？那是因为曾经有人啊告诉我们，或者曾经我们看到的、听到的、想象到的，有没有？造就我们今天在爱康，我们在我们人生里面，我们一直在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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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直在等。所以今天我们来了 TBLC， 我们一定要给我们找到自己的什么一个钥匙。今天你来了，我看到很多年轻人，我觉得很开心。为什么？因为你们太激动了。OK， 站在椅子上一直喊，一直喊，喊了三天两夜过后，出到外面，我还是很怕。我只有在爱康的时候我才可以敢喊，我出到外面我还是很怕，对不对？因为这么多届了，我们的 MR KL 也办过千多个人的 MR， 也很多人站起来喊，很多人很感动，看到刘伟弹钢琴的时候哭到眼泪都哔哔哔哔哔哔，今年还是没有上到。因为当他一出道外面遇到有人拒绝他的时候 ，OK， 他的恐惧马上来。所以今天如果我们没有把我们的那个恐惧感拔掉它 ，OK， 没有把它彻彻底底的拔掉它，不管今天我们在这里，我们喊到多么大声 ，OK， 我们下多么大的承诺，出到外面我们一样怕，对不对？你们曾经有没有去问过我们在后面的 SAB MCC 们，为什么他们不怕呢？有没有谁问过这个问题的？没有，很少人去问这个问题，对不对？我们一般上问什么问题？你的蓝藻怎么卖呀、啊？对不对？你的调整怎么卖呀、啊？随机讲 closing 的、啊、哦，讲带组织的，我们都很少去问。为什么你们不怕？为什么？难道我们后面问一下李广文？广文堂堂的土木工程师，98年为什么会做爱康？难道他不怕朋友讲他吗？广文，你怕不怕？怕的，我也怕过，对不对？难道我不怕吗？我的脸皮真的这样厚吗？量一下看，没有哦，很薄啊了哦，对不对？啊、哦，为什么呢？因为，你一定要把你内心的恐惧拿
掉它。三天两夜没有把这个感觉拔掉它的话 ，OK， 好、哦，你在人生里面你很难再改变。你要改变，你一定要完完全全的什么拔掉它，好不好？怎样去拔掉它？怎样去拔掉它？就是你做东西不要等，不要拖延。美生姐讲过一句话 ，OK， 人生里面最大的敌人就是做事很喜欢拖，有没有？所以呢，我的上线陈玉燕曾经告诉我，曾经跟我分享过的，以前当他拖的时候，美生姐就跟他讲：“玉燕，你可以马上做吗？”哦 ，OK OK OK， 就马上去做，有没有？你问一下美生姐跟玉燕，啊、哦，美生姐做事情想到事情马上做，你不要等，当你一等你就越什么越怕，有没有？有没有试过打电话？有没有试过打电话做邀约的时候，要打不要打？当你越等，你心跳越激烈。是不是？试试看，去到顾客的家的时候 ，OK， 五分钟前还没有这么怕啦 ，FOIM 好吗？吃饱了没有？孩子怎么样啊？最近看什么戏啊？三国有没有看啊？对不对？不怕，做了十五分钟，爱康讲嘛，十五分钟要切入了，对不对？要从哪里讲起哈、哦？开始心跳加速，对不对？等得越久，你就。是不是等得越久就越怕？再等十五分钟，等完了，等三十分钟了，四十五分钟了，最后，拜拜！我看我还是回家先了、啊。都讲了，爱看很难做的，你看 ，OK， 哪里容易做啊、哦？其实最大问题在什么？等，连分享都在等。为什么会等？因为内心还是在恐惧，对不对？所以呢，你知道吗？很多在爱看充满理想的。哎，充满很多抱负的，后来做了陪葬品。为什么？等别人，等人家，等，一直在等。所以我们今天，我们一定要把我们这个等的习惯，完完全全去除掉。OK， 什么时候是最好的时机？什么时候是最好的时机？对了，现在啊、哦，老大交代我一定要讲一个故事给大家听。OK， 这个是两面神的故事。啊、哦！不过你在 internet 你打两面神是找不到的 ，OK？ 我们公司这里去找不到啊，特别呢啊、哦，所以只有在这里才听到 ，OK？ 就说有一个考古学家，啊，考古学家知道吗？考古学家啊、哦，那他就去非洲考古了啊、哦，知道什么是叫考古吗？找以前古迹哈、哦，找古迹啊。那么他在走，突然啊、哦，他就跌倒 ，OK？被绊倒了 ，OK， 好像石头东西绊倒他 ，OK， 他就爬起来嘛，很自然嘛，跌倒就爬起来。突然他听到有声音叫他、哦，在森林里面有声音叫他，你怕不怕？怕，糟糕，谁叫我啊 ？OK， 那个人讲，你绊倒了我嘞，你踩到我了，你知道吗？啊，看一看他脚底下有一块好像石头这样的东西，他是两面，啊，两面都有一个人头。啊，两面都有一个从头 ，OK， 那个人跟你讲，哦，你踩到我了，他就很奇怪，哎，这么你有两个面，哦，你有两个人头的，哦，因为我比较特别的，哦，我可以看到过去，我也可以看到未来，哦，你问我什么我都知道，因为过去的我也知道，未来的我也懂。那考古学是一个很有智慧的人，他就问了他一句很简单的话。他就回答不到了，他就问他：“那你懂现在吗 ？”OK， 这个两面神竟然答不出。那你懂现在？其实在这个森林里面，有很多的鸟叫声啊，很多的虫叫声啊，你听到吗 ？OK， 很多人就像这个两面神一样，我们都像我们各每一个人都是两面神，我们一直在活在我们的过去 ，OK。在我们的过去，有人告诉我们，做传销、做直销，一定有人拒绝你的 ，OK？ 然后呢，哦，你很难做的。更重要是，讲这些话的人没有做过直销，没有做过爱康，没有做过传销，对不对？但是呢，他却影响了我们，有没有？大部分人都没有做过的，但是你怎么知道会有人拒绝你？都是活在过去，有人曾经告诉我们，
OK， 还有一种呢是活在未来的人，还没有发生，每天在想，如果我的好朋友拒绝我怎么样？以后我要结婚请客没有人要来哦。我们这边1800个人去喝喜酒，他都摆不来了，对不对？啊，很多人也在那里，啊，他一直在想那些还没有发生的事情，对不对？害怕那些还没有发生的事情。如果我的产品卖出去怎么办？对不对？爱康讲 ，OK， 开始的时候一定要用产品，我用了，然后我要去做。当我去做的时候，我做不到，哎呀，我又买了产品，不是很浪费？有没有人这样讲过？有没有可以我做了过后成功了我才用产品？有，还没有做就想了一大堆，所以这个是活在哪里的？活在未来的 ，OK， 活在虚什么？虚幻中 ，OK， 有没有这种人？有 ，OK， 有太多了。为什么我们现在的人都总是想在过去，只是想到未来，我们没有去看当下呢 ？OK， 因为我们已经习惯了，好，我们已经习惯了，所以今天我们为什么时常来爱康的会议？啊，为什么我们来激励大会？为什么来 TBLC？ 为什么来团建这么多 ？OK， 把我们的习惯全部扒掉它，啊，把我们的习惯全部转过来，转在哪里？转在当下，活在当下 ，OK， 过去的已经过去了 ，OK， 未来你知不知道会是怎样吗？不知道的，谁会预知未来？没有人可以预知未来 ，OK， 只有现在才属于我们自己，哦，所以呢，有一个很好的 video， 有人看过了的 ，OK， 有人看过了，啊，如果我们这时候不把握当下，我们等的时候，有一天我们会像这个 video 一样，要不要看？啊，要不要看？很有意义的哈，来准备一下 ，OK。人为什么活着？为了思念，为了活下去。为了活更长，还是为了离开？去西伯的人吧。平均年龄81岁，一个重听，一个得了癌症，三个有心脏病，每一个都有退化性关节炎。6个月的准备，3天，1139公里，从北到南，从黑夜到白天，只为了一个简单的理由。
什么要活着？对啊，我们怎为什么要活着？因为我们有什么？有梦，对不对？我们活着是因为我们有梦，但是我们能不能等？难道我们真的要等到我们81岁的时候，啊，才来做爱康吗？有谁要等到81岁的？有没有？没有。所以呢，今天唯一你要做的 ，OK， 马上把我们这个坏习惯改掉它，好不好？啊，把我们等待的，把我们每次拖延的 ，OK， 习惯完完全全改掉它 ，OK， 只有活在当下才是最真实的 ，OK， 你这时候要做的是什么？唯一要做的改变 ，OK， 如果以前每一天是9点起身，现在你8点半起身，你8点半起身的时候，你就变成8点起身，你每一天在做一点点的改变，好不好？从现在开始，每一天挑战自己。我有一个下线，他为他自己定了40天的 challenge， 40天挑战 ，OK。他也是在爱康沉浸了2年的时间，现在下大决心，他每一天5点就起身 ，OK， 5点起身，因为他是有族同胞，要起身念经。但是很多人在念完经过马上睡觉，他没有睡，他从现在开始，他今天应该17天还是18天了，马上看爱康 VCD， OK， 看见证，9点半哦，到我们 HQ 报道。有 appointment 没有 appointment， 9点半一定到。所以呢，如果我们要改变人生，我们就要马上改变。OK， 以前每一天要玩 Facebook 1个小时，有没有这样的人？有。最近有一个人，他决定脱离。OK， 他决有没有？有一个人刚刚报纸登的，因为很多人都在迷这些电网，他在想，如果这个时候现在的人没有科技，会不会死亡？OK， 所以这个人，哦，刚刚前几天的报纸，不再玩 Facebook， OK， 不再 email， 不再看 YouTube， 没有 MP3、MP4 了， OK， 写信给朋友， OK， 哦，他到现在还活着，而且活得蛮开心，啊，改变， OK， 人应该因改变而过得更好。所以如果我们已经维持了在过去的18年，为什么讲18年？应该18岁以上才可以来吧，哦，对不对哈？18年、28年、38年、48年、58年、68年的坏习惯，我们现在要做的把它改掉，好不好？啊，如果没有改掉的，我们还是照旧。 OK， 美国的前任啊，克林顿讲过一句话，他说如果你同样的重复着做着同样的事情，每天一直在重复的在做，但是却希望成为爱康的百万王冠，这种人叫什么？啊，这种人叫白痴。对了，有听过他的故事哈？对，我们是不可能每一天重复同样的事情，然后呢，每天就想我几时做爱康的 MCCM 啊，我几时可以驾跑车哈？你知道最近啊，年轻人我真的很佩服，梦想非常的大。OK， 最近的年轻人都很少看 BMW 了。对不对？哦，是哦，真的哦。我问一个很年轻的，大概20岁吧，我说你的梦想车是什么？你猜他跟我讲什么？他跟我讲 Lamborghini。 哦，刚才我跟老大分享这个故事，老大讲我都还没买 Lamborghini 啊。对不对？哦，我们有再大的梦想也要从今天开始。OK， 有再大的梦想都一定要从今天的一个小改变开始。 OK，哦，在我们人生的方格里面， OK， 当你对你的目标模糊，你不知道今天你要做什么，你不知道这个月你要做什么，你不知道你为什么要在做爱康，我告诉大家很简单的，你先把你现在当下的事情做好它先。哎，所以喊到这样大声好像是起哄的声音。对了，我听到。 OK， 把你目前可能 ，OK， 你的爱康的分享的公司包都还没收到，你收到它先。很多人没有收到公司包出去作业，然后乱七八糟的，有没有？啊，大热天有没有试过这种情况？为了要找一张 A 用的 form， 很多人在笑了。大热天开着门，
OK， 在那里翻啊翻啊，又流汗了，又这样擦擦擦擦擦擦，然后那个顾客就看到，哇，做爱康很辛苦哦，有没有？啊啊，然后呢，有没有试过的分享到一半，哎呀，等一下，漏了呢，又跑出去，哇，在 condominium 又跑去楼下去车拿了一样又回来，讲到一半，哎呀。receipt 忘记了，又再跑多一趟，有没有试过？然后顾客看，我看爱康都是很难做的咯。然后回到家的时候就觉得，哎，都讲了，你看，还没做都生病了，每天晒太阳，你看以前都没有黑斑的，越晒越黑斑越多，对不对？啊，所以当你对你的人生模糊，对你事业模糊的时候，其实把当下做好它。Okay， 把你分享爱康事业的公司包收拾好它，把你在爱康应该停的 VCD 收拾好它，排好它，对不对？哦，如果你还是很模糊的话，重新再听如何开始，对不对？很多人要跟我做检讨，我跟他讲很简单，你知道检讨什么是最好的吗？每日去监视。如果有人他在讲，今天你自己做自己的反省，为什么我今天在爱康还没有成功？回家去看每日七件事有没有做？你是做每日七件事，还是叫做每星期七件事？星期一啊 ，OK， 考一下大家，什么叫每日七件事？第一个是试用产品啊，你看，每日七件事跟如何开始都搞砸了了。来，我们 RDC 拿1800片的每日七件事进来，对不对？所以你看一问就问出问题来了，对不对？所以呢，把当下的事情做好它，好不好？当你把当下的事情做好它 OK， 你都解决了很多的事情 OK， 你去行动你行动得很开心，是不是？你去做也会做到很开心。所以爱康这个行业不要再等待 OK， 等待只会让我们更慢成功，等待只会让我们不成功，等待只会让我们浪费更多的生命 OK。 我们的时间可不可以再重回？你会讲，哎呀，我今天过得不是很好啊，我可不可以明天再来过？可以不可以？不能的，打 game 就可以了啊。虽然我没有打过 game， 不过我听说打 game 可以不可以，好像打要失败了砍掉它重新再来过，有没有？哎，是不是这样的？是啊，幸亏我没有打 game OK， 所以呢，我的生命没有重新来过，每一次都是 OK day one。 对了 OK， 这个是韦斯吧，韦斯有跟我分享到这个故事，为什么现在很多人很容易放弃？对了，打 game 打太多。为什么打 game 的时候听说是打到一半差不多要输了，觉得自己没有什么机会了 OK 啦，关掉它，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啊？完了，第一关过了，第二关过了，第三关，哎呀，还要输了，关掉，重新第三关再来过，对不对？但是，请问你在爱康，你能不能这样重新来过？没有，生命是不能重新再来过的。所以，很多人在爱康就会有挫折感，对不对？因为他拿爱康比作去打 game， 能吗？不能，因为爱康是生命，我们生活可不可以重新来过？没有。生活只可以一次，所以如果我们继续等待的话，我们就等于在浪费我们的生命啊，我们就等于在浪费我们自己的生命 OK。 所以人生里面你今天要做的就是从现在开始，只要有消费要等一下改掉它，马上去做。我等一下再打电话 No， 马上打。我等一下再出去 No， 马上出去。我明天再收拾，没有，马上去收拾。你会发现你人生的每一天你都会过得很开心，你都会过得很满足，你都会过得很满意，对不对？ OK， 如果在这个过程里面有时候你会告诉你的上线，不是我不要，你以为我是铁人咩？有时候会到的吗？有没有啊？ OK， 会不会到啊？会。环球华会不会到啊？会。我们也曾经有失落过，我们也曾经有 OK 感觉没有这么强的但是
我们懂得去找什么？找方法。OK， 我们懂得去找方法。还记得吸引力法则也好，潜意识力量也好，他都讲了。Okay? 除了做梦想版 ，OK， 除了你每天要告诉你自己 ，OK， 好，除了你每一天要去自我提醒，其实不断的在爱康用爱康的资料来学习，是一个很好的方法。OK， 以前我们失落的时候，回到家，你就找你最崇拜的那个讲师。OK， 我以前每次就拿我上上线陈玉燕的。OK， 做得不是很好，就要去听他的如何培养 ESM， 重新听过。OK， 当你听到的时候，你就会告诉自己，我要重新来过，对不对？啊，最近爱康有给很多很多很好的 video 我们 ，OK， 告诉我们如何再开始。啊，我们一起来看这个 video 好不好？But there's another honor to be bestowed upon you. And that is the answer that comes with that question. Who am I? I am a champion! That's right. You need to remember that all through this game. I will conquer what has not been conquered. Defeat will not be in my creed. I will believe what others have doubted. I will always endeavor to hold esteem, honor, and respect for my team. I have trained my mind and my body will fall.Who am I? I'm a champion! I will acknowledge the fact that my opponents do not expect me to win. But I will never surrender. Weakness will not be in my heart. I will look to my comrades and to those who have brought me to this world and those who have trained me. And I will draw strength from them. Who am I? I'm a champion! I will gradually go out into the field of battle. And I will move in everything I can do. And I will reach my field of battle at any means at my disposal.And when I get there, I will ride violently. I will rip the heart from my enemies and leave it bleeding on the ground. Because he cannot stop me. Who am I? I am a champion. To my side, I have comrades. Comrades that have been through me through thick and thin. Through sacrifice, through blood, through sweat, through tears. Never will I let them fall. Never will I let them down. And I will never leave an enemy behind. Because our opponent does not know my heart. Who am I? I am a champion.No one will deny me. No one will define me. And no one will tell me who and what I am and can be. Belief will change my world. It has moved continents, it has moved countries, it has put man on the moon. And it will carry me through this battle. Who am I? I am a champion. Defeat, retreat, those are not in my words. I don't understand those definitions. I don't understand when things go wrong. I don't understand mistakes. But I do understand this.I understand victory, and I understand never surrendering. No matter how bad things go, my heart, my mind will carry my body from my limbs to me. Who am I? I am a champion. Today will be that day. Not tomorrow, not next week, but right now, right here, in your house, in your home. Who am I? I am a champion. History will remember me. I will not let anybody be kind. I will define myself. I will write my own praises.No one will tell me what I can never be. I will never go out not knowing I've given everything I've got. Because who am I? I am a champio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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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ho am I?我们的生命能不能重来？我们生命不能重来，所以我们不要等待。一生我们只可以过一回，对不对 ？Who am I？ 今天如果在爱康成为百万王冠，我们可不可以等待？不能。今天要在爱康作为百万王冠，我们不能等待，我们每一刻都要去行动，对不对 ？Who am I？ 今天如果要在人生里面有更多的时间去回报我们父母亲。我们如果有更多的时间去争取我们的幸福，争取我们的梦想，我们就要在这个时候马上去行动，不要趁着我们还年轻的时候，我们在浪费我们的生命，对不对？ Who am I? 如果今天我们每一个人在想在人生里面
OK， 创造出更美满的生活，创造出更美好的生活。今天我愿意大家马上行动，祝福大家，我们一起在爱看的高峰见，因为我们每一个人都是天生的冠军。胡伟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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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胡伟们 ，See you at the top，Thank you。